常的动物，许多人首先想到的便是乌龟。现如今，许多人都会把乌龟当成宠物饲养。但是大家要知道，乌龟的脾气并不是很好，你要是把乌龟给惹急了，那么它很可能会咬你。那么大家有没有想过，如果被乌龟咬住不松口，怎么样才能让它松懈呢？其实办法很简单，接下来就跟木木一起来看看吧。当你被乌龟咬住的时候，如果你极力挣扎，那么乌龟会咬得更加用力，到时候咬下来一块肉也不是不可能的，毕竟乌龟的咬合力还是很强的。所以这个时候你要做的是保持镇定，保持静止的动作，千万不要随意拉扯。当乌龟感觉自己没有危险的时候，它自然会主动的松开你。其实很多时候乌龟之所以咬你，是因为它觉得你对它产生了威胁。如果以上办法不可行的话，你还可以拔下自己的头发，然后将头发插入乌龟的鼻孔。这个时候乌龟全身都会很敏感，在这种状态下乌龟自然就会松口了。那么亲爱的网友们，对于这种问题，你们还有什么其他的解决办法吗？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我们的小伙伴别忘了